娘俩接着吃啊！老妈，你吃爆头还是迷你？我吃爆头。那我就来个迷你啊！有大米给个双击。有大米，这个关注。哎呀妈呀，老妈比我还厉害。我这个带大米啊，老妈你这带不带？我来给老妈看看。老妈牙口不好受。哎呦，这个也带大米的啊！进来的朋友啊，就给个双击加关注吧。哎呀妈呀，两个都带大米的。那老妈，这个关注，谢谢他们。